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燕蓉老师。那么今天是7月5号，那么燕蓉在这段期间跟大家所预告的这个益登跟罗森呢，果然狂飙了。不止益登罗森，还有谁呢？还有昆盈，还有本周的华裔，还有本周5508的这个永信建设，通通都是狂飙了。那么因应我们在很多观众朋友们以及这个听众朋友们那么反应非常热烈，所以呢也对我们提出一些邀请，提出我们这些要求，希望可以罗森第二呢再延后一天。所以今天呢我们提出这个安口厂哦，那么在这个地方罗森第二呢最后一场了，嘉应最后一场了，那么 70% 的目标的一个罗森第二呢今天再一天，再延一天，最后的分享了，最后分享。因为这个罗森太会飙了，我在周报当中上期周报跟你所分享的这个罗森呢连续5天5只涨停板，所以呢反应特别热烈，所以呢很多人要求希望再一天，再延长一天，所以罗森第二再延长一天，今天真的是最后分享咯。把握这个机会，欢迎加赖进来留言8374加电话，或者是8374加上赖 ID 来跟上燕蓉的行列哦。请锁定今天的节目，谢谢。欢迎收看股市 A 指标，我是燕蓉老师。那么台股在今天果然如同燕蓉老师的预期哦，开始进入了一个所谓震荡的区域。那当然我们从上礼拜五6月28号就跟大家预告说下周要编盘向上攻击，果然本周呢大飙了有差不多520点左右。那么此时此刻在这个位置的话呢，那么大涨520点之后呢，在下礼拜的操作应该如何操作呢？很多人在问。那当然我想这部分呢燕蓉老师一样会精准的一五一十来告诉大家。但是谈到这部分之前呢，我们先来跟大家分享哦，您加赖了吗？那么我们对您所做的预告跟操作，尤其您加赖留贴图特别特别的重要，也唯有您加赖留贴图进来，你才会看得到我的预告，你才能够参与我们的操作。所以呢包括在尤其我在4月19号，如果你在4月19号之前有加赖留贴图的，那你就会看得到我对你的关键提醒是谁呢，就是2365的昆盈。2365的昆盈呢在这个地方啊，那么我预告完之后呢，接着呢它就连续的长红涨停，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就让你资金翻倍。那甚至我在7月2号呢预告完之后呢，这个礼拜也飙了3只涨停板上来。所以加赖留贴图多重要，或者已经加赖还没有留贴图的，请记得留贴图进来，这样就可以看得到燕蓉的关键提醒，好不好？好，那我想当然重点是周报，今天礼拜五咯，礼拜六或者礼拜天就会发周报。如果你对我的周报有兴趣的，可以加赖进来留言周报加一来做一个分享，依照留言的时间顺序先后顺序来做一个发放，好，来做一个发放。那为什么你应该要来索取这个周报呢？因为上一期的周报，最新一期的周报，我分享了罗森5天5只涨停板，复利之下就是6只涨停的空间。所以呢如果你已经见证了燕蓉老师的速度跟幅度，如果你希望能够得到燕蓉老师最新一期的周报，请记得留言周报加一来做一个索取，来做一个索取，依留言时间顺序来发放这个周报哦。好，所以呢现在最重要的是什么？不是罗森本尊啊，已经涨了5只涨停你可能买不下去啊，现在最重要的是什么？是罗森第二。罗森第二的话呢目标有 70%， 它复制的是罗森本尊的一个逻辑概念。那在这个地方的话呢，它即将要狂飙出去，一定可以低买，而且可以重压。那这个地方它复制的一个速度不止罗森，包括过去的所罗门啦、昆盈啦、光盛以及罗森本尊，在低档区转折之前就让你先低低的买，然后呢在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呢就让你快速的资金翻倍。所以今天罗森第二目标 70%， 安口厂最后来做一个分享，做一个发放，
最后分享，欢迎加赖进来留言8374加电话，或者是8374加上赖 ID 来跟上燕蓉的行列。好，那我想当然重点如何来留言呢？小老鼠小 A178。小老鼠小 A178 写下来，等一下做一个加入我的 LINE 就可以留言，或是拿起手机打开 LINE 当中的行动条码来扫描这个 QR Code 就可以做一个留言的动作。也欢迎大家来订阅我的影片，按赞分享打开小铃铛哦。好，那我想大盘的部分上礼拜说什么，上礼拜五坐在这个位置上 YT 影片你就调出来看一下，你看到这张字卡下周变盘向上攻击，这是6月28号的字卡。那这一周有没有攻击呢？哎，有啊，这一周的周线大涨了524点呢、啊，是不是？那现在呢？现在我的看法，我认为啊，这是一个送分题啊，因为当大盘就算下礼拜大盘的指数是先涨后跌的时刻，或是先涨后震荡的时刻，这都代表有很多很多的获利机会，所以你一定要把握这个机会。那当然，我们来回顾一下哦，从这个7月2号开始，我怎么告诉你的？7月2号是这一天吧？好，那我们用电脑图，好，你会比较清楚一点。用电脑图来跟大家分享，我从7月2号开始，我是怎么样来跟大家做分享的。好，在7月2号的过程当中呢，我们来看到这个。好，7月2号呢，大盘的部分啊，把它放大来看，更加的清楚。7月2号是哪一天呢？7月2号就是这一天。好，就是这一天，这一天因为 RSI 哦回测到前面低点区附近，好，这个上影线的一个位置，上影线的位置，这就是我跟你画的这条线，有没有？7月2号碰到了，好，7月2号碰到了，第一个 RSI 回测到前面的这个上升趋势线附近的，对不对？在7月2号，所以我说低位接，低位接要做什么？低位接我就带会员朋友买了3086的华裔，买156的。结果昨天涨停板184嘛，那我涨停板附近全部把它收割了，看好见好就收，好见好就收，绝对不拖泥带水。好，这就是我的操作跟你现在跟的不一样的地方，或者说跟你自己的个性不一样的地方。好，那到了这个7月3号，我说这个有什么？有相同的开盘指数差三点嘛，那指数一模一样不太容易了，个股比较容易有相同的价钱。那指数差三点，这个定义为相同的开盘价，这叫多头的隔离线。多头的隔离线就是一个多头的连续形态，连续形态多头继续攻的意思，还是多头市场的意思。同时我在非凡商业台7月3号11:20几我就说这个会收最高点附近，结果收最高23172，是不是？那所以昨天涨上来一点都不稀奇嘛，是不是？所以我是不是可以在从6月28号我就可以跟你预告整个礼拜的走势，从7月2号最低点我就告诉你的，7月3号 我也告诉你要收最高，有没有？就这样一路每一天我几乎所有的走势我都能够了若指掌。所以大盘是最难的，所以个股的部分我是不是可以充分领先的掌握，有没有？所以这边的话呢，为什么我在这个礼拜又做得这么漂亮？好，那在这个地方当然包括这个位阶上来看哦，目前走到这个地方 A 指标数据再拉就来到 0.06 了，再加上 KD 值出现了一个所谓的开口是正在有点小小的缩小，所以我认为下礼拜一下礼拜二23750到23800附近哦，不要去追高的动作，但是你要把资金做转换，资金转换到补涨股低位阶的股票。所以其实我现在正在做这么做，我这个礼拜怎么做？我这个礼拜5508的永信建设啊，那么带会员朋友们在210附近，然后出在这个最高有机会出在250附近，你随便买个20张就赚80几万了、啊。那另外就是这个3086的华裔啊，华裔的话呢是买在7月2号，我说大盘最低点嘛，所以当然就买华裔嘛，买156附近，然后出在181附近，181附近涨停184嘛，181附近把它收割掉了。把它收割掉了，所以你看哦，我的操作以最近来讲，大概就是2档到4档嘛。好，会员持股2档到4档嘛。那平均每一个礼拜，大概有一半的股票都会周转，就是把它收割掉。你会觉得，哎，怎么一个礼拜当中，好像少的话至少收割一次，多的话可能收割2-3次。那你现在的操作，你的投顾老师怎么带你的？有这么做吗？你自己有这么做吗？还是报上报下？还是设飞镖追高杀低？如果是这么做，
你真的应该站在我的身边，跟我一起并肩作战的，好不好？我提出正式的邀请。好，那当然最重点哦，关于大盘的部分。那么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啊，那么如果想了解一个最新关键的一个提醒的，可以加赖进来留贴图，就可以直接来阅读，好不好？好，台积电的部分呢、啊、那么我说过了，为什么我的会员一直在升级续约，那么在这个地方的主要原因是因为我的做法跟你现在跟到了都不太一样。下跌的时候找买点，好，我说965正我会攻嘛，那上涨就找目标价。所以台积电现在不要追高，目标价在哪里？有兴趣可以加赖进来留言2330+1。好，鸿海的部分哦，21是守稳的，那还是一个多方。那下一个买点，有兴趣的朋友们留言2317+1。好，那当然你要赚快钱哦，你不太想等嘛，哪怕是一天两天你也不想等嘛，你就要赚快钱。快钱就是要找最强的，东刚熊给我股票。那有时候呢，它会续强，可能又多了两只涨停、三只涨停，像过去分享的3374的精彩，像这两天又重新再送你一次的2365的昆盈，有没有三只涨停了？有没有？好，你要找最强的，找最强的现行。那想起码你嘛，明仔你做当冲，几百万个探六万、探八万，这种盘就是送分题嘛，是不是？所以现在下礼拜一要注意谁？2405的福庆，还有2464的蒙利，这个蒙利我过去就送过一次了，还在继续在飙呢。好，你要找的是最强的2405的辅信跟2464的蒙利，重点不是股民哦，重点是买进价。买进价我可以算给你，你只要加赖进来留言2405+1、2464+1，我就算给你。你买到之后呢，你自己去追高了，我不管啦。如果你买到我跟你定的价钱，你常常当天获利100万都在10万到8万左右。好不好？把握这个机会来做一个留言。好，那当然再提醒一下，你加赖了吗？有加赖进来留贴图的，像上次4月19号昆盈要发动一倍，要发动一倍哦。那这个过程里面的话呢，他就拥有一个所谓的一个倍数获利的一个机会的买点。那我几乎在这个时候就会跟你做一个提醒，跟你做一个提醒。所以呢，请记得加赖留贴图进来，真的让你买到低点，绝对不用抬轿的。好，你上行再来了啊！已经加来没有留贴图了，赶快记得留贴图进来，好不好？好，那重点就是这个粉丝的福利，粉丝的福利。假设你错过了这礼拜华裔，你看100万可以现赚20万。好，那么还有就是这一个永信建设5508永信建设，随便买个20张可以赚8-90万。如果你错过了这个操作的，你也错过了像这个昆盈、益登、罗森，我对你连续的一个预告的，那没有关系。今天最重点是来者可追，罗森第二，好，这个安口厂你一定要来把握，好不好？那一旦发动就三个长红涨停，那么可以重压，而且会逆势狂飙的，目标在70%起跳。也欢迎大家哦，那么想要自己操作的朋友们，你可以加赖进来留言8374+1，或者想要让燕老师带你操作的，你就在这个地方留言电话留下来给燕蓉哦。记得再一天，真的最后一天的好、哦、这个股票太热门了，你看5天5日涨停，复利之下是60%，这样的股票我下礼拜一以后不会再送了，兼具速度跟幅度的好、哦、安口厂把握这个机会，好不好？那如何留言呢？加赖进来留言哦，小老鼠小 A178进来做留言的动作，然后呢在这个地方想要我带你操作的，你就加赖一定要记得留电话，那要自己操作就加赖8374+1，那要我带你做的就8374+联络电话或者是 LINE ID， 好不好？好，那我想当然重点的部分啊，那么燕蓉老师来跟大家分享的是 ETF 的部分哦。ETF 的话呢，00929，那么6月25、6月27、7月1号我都提醒可以小买，哎，果然慢慢推，每一天都有涨，但涨的不多。连续涨3天的还可以买吗？好，那我想当然还是提醒大家要加赖留贴图，就可以不定期的看到我关键提醒的倍数底部的一个标股，常常一个月就涨一倍哦。那像这个昆盈就是这样的一个氛围之下，所以如果你有加赖留贴图就看得到，就看得到。好，那当然周报可能是明天或后天，反正就礼拜六或礼拜天会发周报。那如果你对我的周报有兴趣的，你为什么理所当然要对我的周报有兴趣？因为我在最新一期周报我分享的是8374的罗森，这个礼拜5天5只涨停板，复利之下是60%。那我现在把周报的最标股拉出来叫罗森第二，我要直接来送给你，
你可以今天来做索取，先睹为快，或者是你可以在我的 LINE 当中留言周报加一，这两天我的助理也会传给你，好不好？好，那当然最重点的部分呢，00929它股价的一个取向，你就是要观察它的三档成分股。第一个就是2454联发科、2379瑞昱，还有3711的日月光。那这三档股票当中呢，包括瑞昱的部分跟日月光的部分呢，相对上的线型是比较漂亮的。好，那么很强势在支撑00929。那2454的联发科昨天除息，今天有点贴息，但是也留下影线了，开始做回稳。那它本身 A 指标的主力成本线有负的翻正嘛？所以代表它是会慢慢攻击的，但是毕竟距离这个一个月要获利 10% 的买点还有一段距离，代表它的位阶不是太低，可以买啦，但是小买一点。好，如果你有兴趣想了解00929买点的朋友们，可以加赖留言929+1，好，929+1来做一个索取。那当然00929它的最标成分股呢，跟昨天那档940的最标成分股是一样的 ，A 指标数据0.29。那最标成分股有60%的空间，这种股票真的赚得到啊！因为投信买那么多，他会帮你撑盘，会帮你护盘呐。它跌有限，涨无限，也不是说无限，就有60%嘛，是不是？所以你100万有机会赚60万，好，你几乎可以眼睛闭着，然后数着日子，数着数着30天、40天、50天，哎，可能就60%了。好，所以把握这个机会。好，你今天想要索取这档股票的929+2，929+2。就可以免费来索取这个股票，加赖进来索取。好，那这个礼拜的操作，永信建设，永信建设是滴滴的买在210附近，还有呢买在208的，买210附近，然后呢拉到253。那我这礼拜看到急拉，我就把它收割了，见好就收。好，见好就收。那在这个地方的话呢，只要你买个20张，大概可以赚80几万。要80几万。那另外的话呢，当然因为它的 A 指标数据还在创高点的，我认为这个打下来还有机会。如果你有兴趣的，可以加赖进来留言5508+1，好，5508+1。那另外的话就是3086的华裔。那华裔的话呢，一样 A 指标数据有创高点，所以在低点买进。哎，买了以后，7月2号我说大盘低位接嘛，那当然我必须要知行合一啊。大盘在低点，我当然要找最强的、速度最快的、幅度最大的股票，最好是两天两支停板的股票来买嘛，带回我来买嘛。啊，有做吗？有，说到做到。156买的华裔，然后呢，昨天差5毛钱，差一档涨停板，今天啊、前天差5毛钱一档哦，一档尔涨停板，啊个涨嘛个涨停板，我、哦、卖在181附近，181附近，你随便买个10张，有机会赚到28万呢、啊。是不是？所以我的操作很简单，我再说一次，我的持股以最近来讲，约莫是2档到4档，好，约莫是2档到4档。那其实平均我的股票大概都是有一半以上会在一个礼拜就周转一次。所以你看到我在我们大来投顾的网页上有一句话叫“转折才出手，收割快快有”，因为我知道一个股票第一个成功形态是什么，第二个快要发动它的长相是什么，我都知道。所以为什么常常？2档到4档的股票，我在一个礼拜可以让你有收割1次到3次的机会，你会觉得哇，一直都是钱呐、啊，这钱行啊，一直来，这钱怎么一直来？因为我认证成功形态，然后我认证转折出现的，我才带会员去买。所以你看到的华裔又是一个例子，有没有？好，所以这就是重点。那我每次发 call 讯的时候，我都会告诉你，如果是要等的，我都会告诉你这是波段的。好，那每一次进场我会告诉你说，你现在买了以后要留几份加码资金，这个是外面的投顾界完全没有人这样做的，我们是这么做的。好，所以呢，我在这两天这礼拜我其实也是大收割，那资金转到一些比较补涨的股票，你有兴趣的我们站在一起打拼，好不好？好，那当然包括亚力重电的族群，我认为也有机会。好，指标值这样子，这个也有机会。有兴趣的加赖留言15141+1，还有呢，光通讯的这个 CPO， 好 ，CPO 族群的磊晶片的3081的联雅，好，我认为这个还是有机会收敛整理到变盘的尾端的。欢迎大家加赖进来留言3081+1来做一个索取。好，那当然，在这个地方如果还没有加赖进来，请记得赶快加赖进来留贴图，那么你就会像这个2365的昆盈要发动。倍数之前，你会领先别人，领先去看到这样的标股。只要有加赖留贴图的，就可以看到我对标股不定期的一个分享。好，那当然罗森第二呢，
真的就是我们重头戏啊，罗生第二，罗生本尊是我在最新一期周报啊所做的一个预告分享，五天五只涨停板。其实我经常啊，我的专长就是抓连续涨停板的股票。我在去年还是前年，我忘了啊，1539的巨停啊，八月份啊，我刚我给停板啊，五天五只涨停啊，复利是六成啊，回完修个变轨去，这样知道意思吗？所以我是靠绩效在收会员的，我不是靠话术，这样知道意思吗？你要找到一个真正有绩效的老师，而不是网红，也不是靠话术，这样知道意思吗？靠话术，老师收修个变轨，但是你撩个变轨去，你要找到一个真正能够绩效让你赚到翻的老师啊。那我的专长就是去抓标股，所以我是靠绩效、靠成绩在让会员升级续约，所以我每次到每一个地方，我都可以很快的业绩名列前茅的原因就在这里。所以呢，把握这个机会来做一个跟进，欢迎大家现在就加赖进来留言8374加上电话，或者是8374加上赖 ID 来跟上彦蓉老师的行列。想要自己操作的朋友们可以留言8374加一，想要让彦蓉老师手把手带你同步操作的，留言8374加上电话或者赖 ID。也欢迎大家哦，小老鼠小 A 178写下来，等下做一个留言。欢迎大家订阅影片、按赞、分享、打开小铃铛哦。好，时间的关系进行到这，预祝大家操作顺利，谢谢，拜拜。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